你这种情况就是特别典型的压力性尿失禁。压力性尿失禁就是指你像你现在这种咳嗽、打喷嚏，或者是快速的跑跳、腹压增加造成的一个漏尿的情况。像这种情况，如果你是症状比较轻的话，那我们可以建议你做这种盆底肌训练，其实就是像健身一样锻炼局部的锻炼你就是阴道收缩的这一块肌肉啊。那如果你像你现在这个症状觉得比较影响你日常生活了啊，你可以考虑做一个小手术，把它给它处理掉。这样一个手术吧，就是在你的阴道里边切一个小口子，然后给它放一个东西进去，放一个袋子进去。这样的话呢，你以后就不会出现漏尿的问题了。就是这个袋子就是带一生吗？不往外取？不取的，不取的，它在里边就形成了一个保护的机制，这样的话你就不会再漏尿了。那应该做呗。我现在适合做吧？可以可以做。对。